面条吃啊？啊，吃点鸡蛋，拌点酱啥的，得了呗。没有菜儿？成天菜，这锅挺长时间没用了。你又拿锅要干啥呀？简单的爆个锅，备好的牛肉你就放里呗。要给儿子吃的那是。那你这都2天了，搁冰箱里，下回给儿子吃新鲜的，剩点虾你就高里头呗。这点东西全让你给霍霍了，做啥呀？秘制小调料你浇里头。还有神神秘秘的。多长时间没吃辣椒了？你就说吧。高里头就你那清水煮面条子，就这豆里头。不是炒菜呀，你这不是炒面吗，大哥？炒面省事儿了，一锅吃了一会儿。哇！走，手盘子。来吃。哎呀，拿啥碗呢？一会儿还得刷，直接拿锅吃得了呗。你吃吧，不行了，我整不动。那你吃吧，这也都吃，别浪费。吃完以后赶紧陪我下去跑步去啊！跑啥步啊？你看下雨了，真是的。妈，真下雨了。